好，不过现在呢，不止外交部长吴钊燮杠上徐巧芯，民进党侧翼也狂攻徐巧芯，连常常绿媒国民党议员都出现攻击徐巧芯的状况。张宇轩认为，徐巧芯事件变成长新冠了，事情会绵绵不绝持续下去。就算结束一个徐巧芯事件，新冠还会再变种，还会再变异，侧翼会再找另外一个国民党的人再来战。哦，我跟我讲，这个跟 long COVID 一样，巧芯变 long COVID 了。哎，真的耶！他变 long COVID 了，就是说你不用期待了，这件事情就会绵绵不绝的一直持续下去的。所以国民党现在要学的不是说如何让这件事情停止，而是如何跟这件事情共处。因为就算你解决一个徐巧芯了，对不对？它会变体，它病毒会产生变异啊，它变异之后它会变成亚型了，所以可能下一个就换到其他人了。就像吕嘉凯也好，四叉猫也好，温朗东这些人是没办法控制的，一开始是媒体为了流量在操作，后来民进党议员也加入来开始在瞎搅和。那但现在即便说有人想停，大人想停，但他已经异化了，各位你知道吗？停不下来哦。那基本异化了嘛？那我问你，你要怎么去控制四叉猫不要去他家？你要怎么去控制温朗东？你要怎么控制记者不要去翻他家信箱？这件事已经异化，就脱离原本创造这件事情的目的了。你失去控制了，他甚至反过头来已经影响到赖清德了嘛？对，我跟魏国辉讲，这对赖清德绝对百害无一利嘛，不会有好处的啦。赖清德520就职倒数计时当中，传出就职演说将强调团结国家，以及对中国大陆要释出善意。前立委郭正亮就说，大陆真的是愿意扩大交流的，但是民进党政府却可能觉得对方释出善意太小，而不想予以回应。不过郭正亮他提醒说，如果赖清德持续不做回应，那就会像是现在立法院朝野僵持一样，没有办法来推动。对岸真的就是愿意扩大交流，可是他希望相向而行，就是说没有做，他丢了一个小小步，哦，比如说妈祖开始，啊，从平潭海峡号恢复开始，这个民进党肯定是不满意的啦。对，这个废话，陆委会明声明就这样写嘛，然后陆委会，可是陆委会也留了余地，说我们还要讨论，啊，交通部陆委会要再讨论，所以民进党现在还没有定调。可是我跟你讲，你如果因为说，啊，你只开放马祖不开放金门，什么意思嘛？啊，省对省，什么意思嘛？你如果是这样回应，那就没了。就是他觉得我为什么要信任你？是，那逻辑一样哦。他也是对你很不信任啊，尤其是赖清德前几天又犯了一个小错啊，他真的很容易出框，你知道吗？那就是说啊，台湾有事，日本有事啊，日本有事，台湾有事啊，我们是生命共同体啊。你去想一想，北京听在耳里是什么感觉？啊，那他的理解就是，我讲白了，因为我对大陆还有点了解，他们就认为蔡英文是亲美的台独啊，你是亲日的台独啊。他的理解就是这样啊。那我的意思是说，你就很容易出框啦，那就讲出你心里认为的话啊。啊，对于对方释出一个小善意，你就觉得这太小了吧，小到我都不想回应。可是我跟你讲，你如果不回应，那就是像国民党、民进党这样僵着，这是逻辑是一样的。就比如说朱立伦他已经讲到这样了，说，哎，你好歹你是当选人呢，欸，你讲一句话吧，啊，我就堆叠善意嘛。那大家也都有下台阶嘛，他不就是那个意思吗？就是不管是两岸或是国民党，也都在等你释出善意。逻辑都一样，逻辑都一样。我觉得国民党跟民进党现在关系就是这样。你如果没有相向而行啊，给一点小善意啊，真的推不动啦。另外来关心，针对了准总统赖清德到立法院进行国情报告，立法院院长韩国瑜主持朝野协商，曾经担任过国代的民进党立委钟嘉宾，居然意外的出现在协商会议上头，说是要来分享昔日听取前总统李登辉国情报告的一个经验。不过因为没有获得同意发言，韩国瑜更当场直接向民进党党团总召柯建铭说没有先报备，让他很尴尬。总统，对不起，我可能要请你离席，好不好？对不起啊，对不起。如果我们讨论结束之后，你要小心一点。如果您方便的话，你要小心一点。他坐在这里，你要把他赶出去。他不讲话，你把他赶出去。院长这样子，你要好，院长这样子。好好，钟伟，你请坐。那个不好意思，我没办法。你把一个委员从院长赶出去，这个是何等大事啊！那个好，院长您把他赶出去，你要主张说他不能要出去，
你说你也只要他助理，是你后面做的这些助理都可以做，难道立委比助理还不如吗？柯总统，你今天请中嘉宾委员来，你没有跟我先讲，那我不晓得他是怎么样啊，弄得我很尴尬。我不会搞这个事情，弄得我很尴尬。上一次另外两位委员，我也很尴尬，因为我如果让他们发言的话，此例一开，就想假设像今天，国民党团直接找杨秋英跟赖世宝说，他们曾经看过总统在国大有做过国情报告，请他们发言，请问一下你们作何感想？这个就很尴尬了，不是立法院只有一个中嘉宾做过国大，还有两个，所以我真的是，如果有必要，三个党团都同意，我们一定可以请委员来这里列席，不管就预算就法律上绝对没有问题的。我再重申一遍，如果今天这个典范如果规则如果被打破，后续的话再发生什么状态，我当主席也很难控制这个场面，请你一定要理解，我绝对不是对你或对中嘉宾委员有意见。民进党前秘书长林非凡传出可能在新政府担任国安会副秘书长或是咨询委员，被立委王鸿薇纳森零九万要变成零二十万了，大概是太阳花学院里头混得最好的一个。而时事评论员邓志森也炮轰林非凡不止没有价值，也没有外交经验，根本是新政府的仇庸。现在台湾年轻人没有人在崇拜太阳花的啦，太阳花时代不止过去，而且他们做的那些事情，你随便上网看，对不对？骗钱的骗钱呐、啊，有个医生骗钱还被抓去坐牢哦，不，他是因为去性骚人家就坐牢，哦，卖淫的卖淫呐、啊，是不是？太阳花女王不是卖淫吗？我讲，你只要看，然后贩毒的贩毒，就一堆都是很不堪的，这能够当作我们台湾年轻人的标杆吗？所以太阳花已经不是那时候很多人，哦，头脑混混沌沌，觉得哇好热闹，很怎么样去参加？现在已经看破了嘛。那林非凡有什么价值？没有什么价值啊。哦，说他都外交都怎么样？各位，你他有什么外交经验？你不要笑死人好不好？他就是一回来就是民进党的副秘书长，就给他干，罗文嘉找他干了、啊，就这样啊。那他们一直在想说，哦，他们就把这些年轻人。好，太阳花世代把他接手上来，那根本不是嘛。今天给林非凡一个酬庸，好，那大家可以看到了，今天整个赖政府里面都是酬庸啦。他现在有的人事安排是好要给美国人看，用蔡英文的人啊，有的就是酬庸啦。那他是想说，我只要平平顺顺，短时间之内我不要出纰漏去影响到美国总统的选举，免得被美国人报复。他现在在想的就是这样而已。但是你今天看到了。你整个人事案出来的话，你那些部署其实都笑破人家肚皮，东酬庸西酬庸，然后最后呢，最后对台湾整个社会没有帮助，他们完全不了解国家安全会议的设计是为了什么。那今天他们自己本身就是最大的国安危机，这些搞出国安危机的人通通到国安相关部门、外交部门，对不对？最可笑啊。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